行政人拍蜡梁，咱即个要来带大家看一个概念，叫做大字高兴体。这是咧讲一个人伊话拢讲无清楚，但是偏偏我就爱发表意见，踮遐咧搞念哦。尤其伫咱的即个行政事务内面，我想大家应该拢会拄到即款的主管也是同事哦，家己要讲啥，家己拢讲无清楚，但是就一直发表意见，足烦的安尼哦。咱伫即个行政沟通内面，巴纳的互动体系论内面，就讲到，你若是做一个主管，你要互你下骹的人知影直接接受你的命令，你爱做的其中之一，就是爱互伊了解，爱互伊了解，你就袂用的大字高兴体。这就对应着咱公共管理内面 SMART 原则嘛有讲到，这个 S 就是你的指示、你的政策、你的方案爱明确，无其他的人唔知影到底是要安怎做。大字高兴体行政沟通，行政学就是这样简单哦。